哎哥啊，那咱这有钱以后是不是就不说相声了？有钱之后你说相声才过瘾呢。啊，我打算斥巨资，把我师傅那句经典的台词咱买断过来。哦，冯巩先生。对喽。哎，您要买冯巩先生哪句话呀？买他那句啊。全知道，就买这句。以后啊，他不许说这句了。到哪儿演出，哎，我也捋捋那几根头发。尊敬的各位领导，亲爱的朋友们，想死你们了。那您把他这句买了，他怎么办呀？没事，咱有钱，我再斥巨资从别人手上买一句送给我师傅的。咱买哪句啊？买于谦他父亲王老爷子。哥啊。可是咱这光有作品了，这没有演出啊。没关系啊，我找一个好点的经纪人。我有一个朋友啊，号称带货一姐，知道是谁吗？薇娅。哎，咱打个直播，咱看一眼啊。别走了，站住！是的，是快乐的味道。徐艺界丢了白马的王子李明宇。先声明，这不是广告，不是广告，不是广告，还能有什么？总之一句话。无论谁去看了他的相声，都会因为每月5000块的粉丝补贴，不会舍得离开他的，好吧？选择李明宇就对了。你们选择他，下期我就到现场为他打 call。 哎呦，这以后的日子想想都美得慌。好好想想吧。可咱手上还没这么多钱呢。所以说咱现在得卖货挣这第一桶金呢。还卖啊？有老铁说了，说现在到年底了，家里缺干活的啊。我们现场有的是人，不超过400人我现场发货，超过400人下期我再给您凑点。我们这是5个一份10个包邮。哎，买灯光送摄像，买摄像送导演，买导演送制片。您要把全场都包圆了，太好了，我把那坐沙发的我都一块送给您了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。哎哥，不是买不了。